馬車我愛你，馬車我愛你，馬車你好靚仔，馬車咯，好靚仔。河南呢？河南啊，真的南啊，廣東話。以後教你廣東話好嗎？教你廣東話好嗎？很難。以後教你廣東話好嗎？嗯，沒有。以後想不想來香港旅遊？好啊。在香港旅遊就學好廣東話。好啊。多多跟我學好。有机会我会来，有机会好不好？来香港的话，那我去夜郎斋玩。好啊。好，对，马车。马车。我想同你。我想同你。你。结婚。结。生仔。生仔。要看你的嘴在不能。是吧？是吧？要看你的口音呢、啊，我才能发音出来。那你为什么第一句你听得懂呢？我说，因为他就一点点像那个中国的那个普通话。哦。你明白的，普通话。哦，有点像是吧？小心，全整个越南最可爱的女孩子，你是不是整个越南最、最可爱的？是不是？没有。你来台湾五年是不是？第五年，现在。第五年。第五年，那会暂时一直会在这里吗？嗯。会一直在这边吗？现在。嗯嗯嗯。暂时不会回越南。不会。在这边台湾发展，好吧。我以后可能也会去来台湾这边发展工作。嗯。好不好？好。想不想我来台湾？嗯。以后就可以有机会多点见面。这一次是跟我朋友去帮我去大陆，不是，就是帮我去，跟人家去，可能以后有些合作。香港周杰伦，周杰伦你吗？香港的周杰伦，那就香港的周杰伦。好。好。记得了。没有。你的啊。是啊，好听啊，唱歌。周杰伦，你想听什么歌？听点一下歌。点一下歌。迷迭香。迷迭香不会唱。你骗我不会手的，我没有手都会唱。你的嘴角，你还没听过吗？迷迭香，我应该听过，但是我不会唱，连首都会唱了。啊？嗯。七里香。啊。对不对？有那首歌。随便点一首，周杰伦也可以，不是周杰伦也可以，你喜欢的歌。是吗？我看会不会。不喜欢，不是你以后还能在我左右。什么歌来的、啊？网络歌来的。那么听吗？五十年以后。一千年以后我就听过，还有什么歌？英文一点行不行？啊？能不能这是？那个童话才可以的。童话。很久了。再走一下。你哭着对我说，童话里都是骗人的，我不可能是你的王子。也许你不会懂，从你说爱我以后，我的天空星星都亮了，我愿变成童话里你爱的那个天使，张开双手变成翅膀守你，你要相信，相信我们会像童话故事里幸福和快乐是结局，一起写我们的结局。这个可以吧？很好听，还可以。以后有机会多点唱歌给你听，好吧？好，谢谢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好，我们现在去逛街了。好，拜拜，跟我香港朋友讲，拜拜。拜拜拜拜耶。